容我向你呈上你可爱的小女儿玻璃梅。爸爸，好，我的爪都握不你的脚。爸爸，我以为再也看不到你了。哦，好了好了，亲爱的，我没事。哦，我一直好担心我的小宝贝呀。好，真温馨，我最爱热泪感人的团圆。来吧，亲爱的。哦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，我回来了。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。好了好了，费该会好好照顾他的。前提是你再也不会延误进度。是是，我会完成。拜托你不要伤害我女儿。记清楚，今晚一定要完工。